大锤我是一个吃货啊，所以就最喜欢聊美食和吃美食了。这个吃粽子呀，已经成为了我国端午节的重要民俗。有时候我们干脆把端午节叫粽子节。但是咱们今天呢吃的粽子跟古代的这个粽子差别很大。首先，这个粽子的形状就经历了千年变化。我们现在说这端午包粽子、吃粽子是为了纪念屈原。不过有种说法，就说这历史上的粽子啊，实际要比端午节出现的还要早。春秋时期就有用牛角祭神的习俗，而这粽子起初的名字叫做角黍，这个名字就是取自这粽子是三角形的啊。之所以是三角形呢，最初用途就是为了模仿牛角，是牛角祭神的替代品。角黍在中国历史上作为粽子的专称，那使用时间是最长的。从最早到南北朝，一直到清代，都有人用这个词来称呼粽子。但是角黍实际上它也有两种形状，一种是用茭白叶包裹的米粽，还有一种呢是用这个竹筒啊装米的这种筒粽。角粽大多是在北方，南方呢则主要流行是筒粽。但是呢，这个筒粽所需的竹筒啊，在一些地方它不是特别容易能找到，所以现在基本上都是用叶子包粽子，这是占主流的。那这叶子的种类也很多呀，像什么荷叶、芭蕉叶，还有什么用竹叶的这个叶粽啊，实际上呢也是保留了一些以前的这个就筒粽的形状啊。我这儿有这么几个粽子，这个就是你看既有圆柱形啊，又有这个三角形，但是这两个呢其实都是叶粽啊。关于粽子的形状先聊到这儿。大锤啊，我现在就要先试吃了啊，咱们来吃吃这个。这个可能是一个肉粽啊，我们先把它打开。这两种粽子都是用竹叶来包成的啊，所以说这个味道有这个竹叶的这种清香味儿。这个应该是产自咱们江浙沪包邮区一带的，就是他们比较流行的一种五花肉在里面的这种咸肉粽啊。这个是产于福建地区的一种肉粽，那这里面呢除了五花肉以外，它还有一些像什么牡蛎啊等等的一些海产品在里面啊。我们来看看它有多重啊。这一个粽子有230克啊，这个粽子将近250克。那我们现在就来尝一尝这两个粽子的味道。用这个刀子把它切一下，这个里面可以除了五花肉以外，还可以看到这个咸蛋黄。 OK， 看到了吧？好，这个特写的机位应该是可以看到里面的肉了吗？非常不错。我先来尝一尝，非常的软糯，然后这一口吃到了主要是它的肉香，我相信这里面一定是放了猪油了，口感非常的滑腻。我们再吃一个带蛋黄的，这是咸蛋黄，蛋黄的味道还是很浓的，加一点辣酱啊，这样的话可以去一些油腻，增加一些风味儿。这个味道虽然说它是咸粽，但是呢，由于在这个江浙一带，他们做五花肉的方式呢，一般都会放一些糖，就有一点点甜口，所以说这个粽子现在的味道也是比较香甜的。我们再来看一看这个福建产的肉粽啊，先看一看它有什么东西。这个里面这个应该是香菇，然后还有这是五花肉，可能还会有些这个可能是一种海产品在里面。我来尝一尝，试一下。这个粽子的味道就相对来讲会清淡一些，但是确实第一口吃进去以后，它是有海产品的味道。咸粽这种东西，它的灵魂就在于是猪油啊。可能后面我们也会跟大家聊一聊这个猪油在做菜当中的它的一些非常重要的作用。有时候它就可以起到这种画龙点睛的这种角色。喝点水，因为吃粽子的话，我建议大家是喝一些热饮，这样的话对肠胃是有好处的。基本上两个
接近1斤的粽子已经被我全部都干掉了。这个粽子起初的名字叫做角黍，黍呢就是黄米，并没有什么其他的味道。等到了唐宋时期，粽子普及了，这味道也就更丰富了。于是就跟这南北方的豆腐脑和西红柿炒鸡蛋一样，这粽子的甜咸之争啊也就开始了。宋代甜口粽子的粉丝比较多，甜党之所以得势，主要是因为他们将这粽子中就引入了蜜饯和果干。北宋苏东坡就在一首诗里边说：“不独盘中见卢橘，食于粽里得杨梅。”除了这个甜果的甜味以外，宋代的蔗糖产量是大幅提升。当时已经流行把这个糖蜜啊淋在这个粽子上来吃啊。咸党呢，那也不甘示弱呀。宋元的时候就已经出现了这个蛋黄粽啊、猪肉粽等等的这种咸粽的品种了。明清时期啊，什么豆沙呀、枣泥啊这些馅儿都出现了，而且呢又多了一个灵魂，就是往这个馅儿料里边大胆的加入了猪油。而咸党的发明呢，就是火腿粽，可以说这是一种终极美味。清代著名的美食家袁枚，他就记载了当时精品火腿粽子的制作方法，就是精选品质良好的粗粒的这个洁白的糯米啊，用竹叶包裹好，然后呢这里边放上一大块上好的火腿，在这个锅里边焖煨1日1夜就行了。还有一种方法呢，是把这肥一些的火腿给剁碎了，用这个火腿肉丁啊，拌着这个糯米，然后这个做出来的火腿粽子就能感受到它的那种滑腻和温柔，这个肉与米啊就全部的就融合到一起了，好吃的不得了。好了啊，咱们就不说了，这个大锤呢现在继续开吃啊，因为呢我们吃完了这个肉粽以后啊，本集呢我们来尝试一下甜粽啊。刚才我们是做了这个咸党，那这次我们来做一回甜党。这个粽子呢看着有点小，但是呢甜粽就是这个风格，这是我家里自己做的。这个是用竹叶来包的，所以它的清香味特别浓，特别是甜粽，因为它是素的，所以它没有那种肉味，这样的话整个粽子都是一种竹叶的清香啊。这是应该是一个枣的粽子啊。这个是家里的味道。这个粽子里面的大家看到枣其实是非常多的，所以说枣是一种非常甜的东西，再加上这个略带淡淡甜味的这个糯米啊，所以现在吃起来的这种甜味还是非常充裕的，而且呢口感是很绵软，因为这个枣经过这么一蒸，再这么一冷却以后呢，实际上它已经变得非常的烂了，就是入口即化，非常好。这个甜粽就是素粽啊，口感就是很清爽，其实特别适合当做零食和饭后吃。但是肉粽呢，基本上可以当主食吃，可能一顿饭如果饭量小的，要是吃个2、3口啊，基本上就饱了。我是大锤，只讲严谨而有趣的历史，咱们下回再见。